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已经到桂林阳朔了。我后面这条河就是漓江。轮胎现在又没气了，这一路上我给这个自行车打气啊，已经不知道打过多少次了。每一次没气了我就打气，没气了我就打气。现在扎胎了，我也不给它，我也不换了，我也不补了，因为我感觉补不好，没有看见有补胎的地方。再加上主要是我现在着急赶路，所以说先不补了，等到阳朔那边找好地方住了之后，到时候再慢慢的补吧。反正也没多远了，还有20公里吧，直接打气，打气撑到地方就算了。莫听穿林打叶声，何妨吟啸且徐行。哇，这时候如果下雨了，那种雨点打落在这个甘蔗叶上的声音，就是穿林打叶的声音啊！啊，现在是阳光明媚，一片甜蜜的海洋。到这边的甘蔗地里来转一转，看一看。我的天哪，这么多甘蔗，壮观，太壮观了！哈哈。哇！地里，这边有一个亭子，看看亭子的名字叫什么？点赞亭。这个亭子的名字竟然叫点赞亭，太有意思了！点赞，给我点赞！看看这一块石头上面写了什么？阳朔点赞山，一个点赞山，哈哈！这边全是甘蔗地，哇！真是太壮观了！自行车先停在那儿吧。这里离阳朔县城不到20公里了，继续出发吧，继续往前走。今天的甘蔗地就先看到这里了。要甘蔗呀？甘蔗怎么卖啊？要一根啊？要一根？要根6块钱多啊？6块钱。哦。能削吧？哦。啊，帮我削好吧？哦，可以。削一根吧。去打工，我才茄子会。啊，去阳朔，去县城里面去玩。去玩啊？对。好玩，天气好呀。去看看那边的山。啊。阳朔好看啊！把你的车放下。对。好，我把车子放边上。哦，放下。这装不下吧？看慢一点，放得下来，放下来。好几斤啊？有好几斤。这样一根啊？这甘蔗都是切的，干什么？有买不的？这是平的，那蛮平的，现在就高了好多了。6块钱根是吧？6块钱根，我多买几根，知道没有？大家看过。可是看这个吗？那好看吗？这哪过来的？啊？哪里过来的？广州。一个人。
给这个自行车打气啊，一路打气打到桂林。我这里距离那个阳朔再往前走3公里就到了，但是这3公里实在没法走了，这个自行车漏气越来越严重了。这一路上我打气打的有5、6次了吧，至少得有5、6次了。没办法了，正好这边有一片空地，我打算在这边把轮胎再补一补吧。不补的话，前面还有一个上坡，我看还要过一座大桥，到时候再打2次气就太麻烦了。所以干脆在这补一下吧，补完了轮胎之后，然后就直接到县城了，到县城去找露营地了。现在太阳还挺高的。刚才我把这个轮胎打开之后，然后看到这里，这个地方边上又烂了一个洞。然后我仔细摸了一下内胎，可能是昨天我补胎的时候没有摸到，这里面有一根细铁丝。昨天我补胎的时候没有把这个细铁丝拿出来，今天我才发现，现在已经把这个铁丝拿出来了。如果不拿出来的话，即便是补好了，还会再扎第2次的。哇，这花挺漂亮的呀！现在那个轮胎已经补好了，在那个昨天烂的那个地方边上又补了一个补丁，相当于那一块已经补了2个补丁了。不过现在没问题了，继续出发吧，还有3公里，马上就到那个阳朔县城了。我现在是走在阳朔县这个大桥上，刚才骑自行车从这边上过，没有上来。现在给大家看看这边的风景。天哪，是不是简直绝了？这边的风景是不是很漂亮？哇，太漂亮了吧！对岸也很漂亮哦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呀！昨天晚上就是在这个帐篷里睡的，半夜里下雨了，还是有点冷的。现在不知道外面是什么情况，去外面看看吧，去帐篷外面看看。我的东西应该没有淋雨，因为我是在一个亭子里。这外面确实下雨了，不过还好我的东西没有淋湿，自行车在这里放着呢。这是一个亭子，真不错，不用淋雨。这边有很多的房车在这里。哎，幸好是在这亭子里啊，要不然就淋雨了。昨天晚上找这个露营地的时候，都已经天黑了，所以也没有拍视频。这早上还挺安静的。
看一下昨天补的胎漏没漏？没漏。这就很不错，说明昨天这个胎补的还是可以的，不错不错。这会儿雨也停了，还行。哎，昨天这些房车今天都开走了呀。本来这边昨天晚上停了很多房车，早上他们发动机的声音，看来是开走了。我昨天晚上就是睡在这个帐篷里面的，自行车在那里放着。这个地方挺好的，昨天正好这个地方有雨，然后也没有淋到我那里面，真不错。这还有一个水龙头，这里是有水的，简直太棒了，这个露营地。